要说阅兵，绝对是世界各国展示自己国家形象和实力的大事。每次国家阅兵，除了飞机、坦克、大炮外，女兵方阵也一直都是吸引众人眼球的环节。看看世界各国阅兵时的女兵吧。然而，除了应接不暇的各种武器装备外，女兵方队往往是最受人们欢迎的队伍。她们用柔弱的形象代表着和平，代表着友善。不过，在各国女兵中，大家表现出的精神面貌却相差甚远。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九个国家的女兵方队。墨西哥女兵方队以白色服饰为主基调，头戴白色护士帽，代表着战场中救死扶伤的医护人员。他们大幅度摆动的双臂，柔弱中带着力量，他们是真正的战地天使。越南女兵方队组建时间不久，在越南，女兵通常承担着一些辅助的工作，比如后勤、运输以及非主要人员工作，所以女兵并没有完善的训练机制，因此其女兵表现比较平常，穿着服饰有点像我国乡村婚礼的仪仗队。如果不是在阅兵现场，你很可能以为这是那个村里组织的娱乐活动，步伐以及动作协调性都不是非常美观。说实在的，这次印度女兵方队的表现着实让人刮目相看，其动作夸张，摆臂幅度很大，大踏步符合印度的一贯方式，不过有女兵表现出来显得带着美感，而男兵表现出来的却带着滑稽。非洲方队自带喜剧气氛，脚步踏着节奏，随着音乐行进，特别是领队哪个墨镜很有特色，这个步伐让人不由想起曾经很火的黑人抬棺的情形。保持了泰国一贯的轻松气氛，跳跃式的行进方式彰显了诙谐可爱的特点。这些女兵并没有经过长期专业化的训练，她们的表演性质更浓厚一些，不过这样也挺好的。日本方队队列整齐划一，行动方式中规中矩，没有特殊和复杂的动作形式，这与日本人严谨的性格有关，做什么事都追求专业，要么彻底奔放，要么完全传统。俄罗斯女兵的表现一直比较出色，表情傲娇，动作自信，这是俄罗斯从伟大的卫国战争中继承下来的传统。当时，俄罗斯女兵和广大的妇女们做出来比男人们更加出色和艰苦的工作，她们值得骄傲。最后出场的是我国女兵方队，整齐、有力、坚韧不拔，充满自信。整齐划一的步伐，坚定有力的步伐，自信深邃的目光，都展示出一个训练有素、专业干练的女兵队伍，她们是阅兵界的标杆。